拜了。洛梨 ，Hello 梨子，谢谢洛梨送的薰衣草 ，Hello 晴天，谢谢北元送的薰衣草 ，Hello， 谢谢北元送的美光灯 ，Hello 小布丁，谢谢你送的浪漫玫瑰 ，Hello，Hello 雪阳 ，Hello 柠檬 ，Hello 杨雄 ，Hello 阿神，谢谢晴天送的浪的心，谢谢分享直播 ，Hello 大家午安呐、啊。谢谢阿卡上的闪光星星，晚安晚安。非常辛苦了，还好啦，你们比较辛苦，你们超早就到了。我想说你们这么早到干嘛？好冷啊，好冷啊，还没回家。等一下再来，就躲起来。吃饱了吗？吃了面包。感觉很久没见，还好吗？哎，还好吧。其实也是，如果要讲话，真是礼拜日。歌有严格来讲，跟有演出。Hello， 午安，去掉了，一下，然后，啊，怎么歪歪的？是那么高吗？这样吧。好，往上。其实你那天一直被雨铲搓，下雨天就是这样。我也是，下雨天出门啊什么的都会被雨铲堵到。谢分享直播 ，Hello， 谢谢补掌送的梦幻下午茶。Hello，Hello， 对，而且我是昨天还前面看新闻，然后他就说什么今年呢只有六天放晴的时间，但今年才刚开始，这标题太耸动了吧，很会做标题。午安午安，这每天下雨，我真的是很想洗衣服，但你知道吗？那些衣服都一直。没有很快就干，就是就会臭臭的，很不舒服。Hello， 公大，谢分享直播。谢公大送的甜蜜爱心。Hello， 已经出动厨师机哦，我不用下那么多下雨天，我就在出动厨师机了。太大声，往外应该就还好，对外应该还好。Hello 吉米粥，谢谢这种浪漫玫瑰。Hello 水袋八 ，Hello 勇哥，午安啊。Hello 晴天，我需要的红衣机，我不知道哎。什么叫什么东西播手机啊？还是你说音乐的话，音响，对，平板接音响，蓝牙音响。谢谢微微送的浪漫玫瑰。大家吃饭了吗？谢冠伟送的告白气球，谢谢。
包着跟路人一样，下车没有认出来。谢谢雪蛋发送的甜蜜爱心。很冷啊，啊他要包紧一点，快冷死了。被北极熊送的浪漫玫瑰，跟我分享一件事情。什么事，嘉轩？漏个马上来补。勾勾那个要这个就要重新累积是吗？谢雪带吧送的能量饮料，谢谢原 life 送的枫叶。吃拉面哦，我前几天也有吃拉面，好吃。在家没关系，在家还好。但去外面当然也不会穿短裤啊，冷死。拒绝，那就没办法了。像天气可以好一点点，就是冷冷的 OK， 但就是不要下雨，受不了，真的没办法接受下雨，一直下。Hello， 初风，谢谢，是要吃鸡吗？谢谢你送的小鸡蹦蹦。睡觉前说好哦，晚安晚安。谢谢这集送的好多小鸡蹦蹦，谢谢谢谢赵恩送的闪亮星星。星期日去踩你之前的点，今天被通知逐级重叠狂练，哎，真的假的？我之前去了哪里？谢谢黄一中的浪的心，谢谢粉红送的闪光星星。对，今天终于天气有好一点了，觉得开心，不然我都要发霉喽。谢谢冠伟送的温手礼，谢谢。谢谢陈送的红玫瑰，谢谢他发送的摩天轮。翻吧翻吧，七彩摩天轮。午安午安，大家午安，谢谢红衣送的闪光星星。你真的在隔离？你去了哪里？等一下，我有去哪里需要被隔离吗？我哎，是我什么时候去的？是哪个地方啊？我已经很久没有打卡了，你知道吗？我现在就是一个宅女。谢谢刚刚送的钟情玫瑰 ，Hello 十七，嘟嘴发挥，正常嘟嘴发挥，啊，习惯动作改不了。Hello， 谢谢新一送新年快乐，谢谢分享直播。哦哦，那很久了。啊，那就没办法，辛苦你了，辛苦你了。这样隔离多久啊？会不会很无聊？你可以一直打游戏，可以看漫画、打游戏。什么叫应该也不能打卡了 ？Hello。灯会附近不远，大家真的要随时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状况，而且实名制真的要少了，好不好？因为现在大家都会出门了嘛，所以就会就是会比较危险，我自己这样觉得，所以自己要做好这个实名制，如果真的有什么问题的话，就可以收到通知，就不会自己不知道自己的问题，然后到处跑出去玩这样。那天健壮在嘉轩后面呢，他每一次只是重叠而已，好不好？有时候可能是他在他之前去之后很久很久去，都不一定嘛，对不对？在修图，终于有时间修图了。
我真的是突然很想放假，因为我想看漫画。今天很婆，为什么？那这边照真的很寒，超寒的。那时候我一看就觉得，他谁呀？他谁呀？这个东西，长得好像不一样。太久没有看到这么美肌的自己，太美肌了，看不懂。我今天很粉，可能是衣服的关系。可是那个颜色也可以调啦，让有一个这个颜色比例，但就这样演的，就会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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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我觉得红一点比较好。我自己现在看哈，不客气。要防疫技能的才去，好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加油加油，不无聊的，不无聊的，可以努力修图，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可以带个健身器材去啊，去那边运动，要弄红一点吗？也不用，也不用特别弄红。哦、哈喽，我就讲，原来就是原来你换名字啊。那天灯光配夕阳的制服很漂亮，谢谢。哦，很久没有穿夕阳制服，真的好暖啊。啊，所以是居家，不用去旅馆啊，那太棒了。对啊，如果要去旅馆，我觉得蛮麻烦的，而且那 也不是自己能选的，你知道吗？厨余，这样夸张。午安，午安。最近我很漂亮，真假的？我觉得没有了，我觉得还好，可能头发长长了。准备去同一间踩点拍到天，那一家真的还蛮不错的，我必须得说。如果真的要以就是那种就是拍证件照的那种等级来讲的话，它可能就像以前的海底捞，就是可能因为之前的火锅不是这么的服务这么好嘛，是不是？所以就觉得啊，海底捞服务真的超好的，每个工作人员都好亲切哦。我去那边拍照也这种感觉，就觉得哦，天哪，你们受过什么专业的训练吗？这个收费我突然觉得好像蛮合理的了，我就觉得哇 ，OK 哦。不是长短都要喜欢吗？什么叫只爱长发这样？所以长发的女生你们都会喜欢。光是给他们画的吗？我原本就有画，然后去的时候他有帮我改一点点，对，眉毛的部分啊什么什么的，对。我是觉得还好。觉得下次应该只要去拍照，然后请他修图就好了。妆法我可以自己弄，但是他有个体验的一个价格，我想说，去试试看好了。只是那时候，那个时候我早上，应该下午刚好有工作，然后就急急忙忙的过去。被嫌不够寒吗？没有，没有。小娇子，我就单纯多了，喜欢你不是喜欢头发，笑死！突然冒出来这样，我觉得服务态度会反而会 不自在。我觉得还好，他不是那种你需要什么什么就很积极那种，不是那种积极的店员，你知道吗？毕竟都先付了钱才进去，大概也知道你花多少钱，而是那种你就是一进去的时候就会。柜台就一个人这样，那你就去报道嘛，还给张卡，然后就有一个化妆师说，不好意思，刘雨晴是哪一位？然后他就过来带我，然后进去这样，有一个化妆间，化妆间有四个化妆台，然后四个化妆师，然后一两个美发师吧，应该是这样子。对，然后他进去之后有一个像一个合适或是一个像一个厅的那种感觉，像叫家庭的一个厅这样。然后右边呢就会有很多很多人在修图，就是有五六个工作人员吧，应该就是还蛮多的工作人员用电脑然后修图这样。我觉得哇，好酷哦！第一次去这种地方，好酷哦！然后里面的摄影棚好像有三四个摄影师吧，
谢谢杨茂宇送的浪漫玫瑰，谢谢任豪送的浪漫玫瑰。我觉得真的是可以去体验看看啦，对，因为我刚好要换那个护照，然后也想说，要不要连身份证都换一下呢？不然我都不好意思把它拿出来给别人看。我们拍摄证也是很专业的，好不好？一样同等级，可是人没有那么多。他们要很快，就是他们就是标榜是你拍完，然后没多久之后你就可以拿到这样。但是因为前面有一些前置的时间，例如就是你要妆发啊什么之类的，然后等待拍摄也有一点点久。因为我之后去拍摄才知道为什么会比较久，是因为摄影师超级有耐心哎。有耐心到不好，就是你这个怎样，那个怎样，不要过来，不要过来，你这样很漂亮，怎么？我就哇，什么花式夸奖法吗？受不了，花式夸奖幸好生写昨天去便利商店是便利商店结账了，如果没有的话就没有了，怎么办？还好有先结。驾照照片超帅，我也是有驾照，那时候是很赶，然后我就去那种路边的快拍，那时候真的是很早的时候去拍，所以就是很狼狈很丑这样，我就 Oh my god， 我真的超后悔，这一切怎么可以丑成这样？可不可以帮？我觉得可以耶，我觉得可以，因为我那时候我就说，因为我拍下来脸就是比较凹嘛，我就说帮我把脸推出去一点点这样，然后颧骨帮我推里面一点点，然后我觉得这边的就是头发这边帮我推塌一点，然后这边帮我多一点，多一点，因为他修图的时候他会先修一个东西，就是修一个大概对称这样子，然后他就是请你过去，然后坐在他旁边，他问你需要哪里需要调整这样子。对，这里可以弄一下这样。太精致，真的他很温柔的问你需要哪里，只是需要怎样修你才会满意这样。然后但也不会让你修太多了，因为我是要用在那叫什么？那个就是一些重要的证件上，所以不可能让你修一堆。颧骨推进去，下巴往上，下巴我还好，但是就是颧骨，然后跟脸颊这边再出去一点。他帮我推太碰，我就说好像有点太多了，好像有点太好了，这个太胶原蛋白太多这样，真的超专业。Hello， 钟莹。然后他说别人都要往外往内推，就你要往外，说没有，是我颧骨太高，对，就是要往外往这才要往外的。现在不是拿学生照的那一张去洗大头贴，我学生照那张没有露就是眉毛耳朵什么的，天气色很好，应该是那个灯光跟衣服的关系。谢谢钟以上的浪漫玫瑰，精致玫瑰吗？谢谢路上的一封信，你好多信啊，哇，谢谢林一送的枫叶。对不对？现在可以用学生证吗？我没有学生证啊。你当你毕业的时候，你就不会有学生证。对。没关系，我也没什么运气，我之前也没抽到，我之前也没抽到，超惨的。你还有？你是学生吗？还是你已经不是了？你只是没有还这样？我不知道没有还那些什么的是可以的吗？应该是不行吧？不太知道。除非要检查吧，对不对？因为有些店家，如果你拿学生证，然后他转过去看一些优惠什么的，他会看一下你的那个就是几年级这样子。有一些是这样子，因为我的那个时候学生证是没有什么一卡通或悠游卡那种东西，我是没有的，所以你拿那个也没有什么用。
谢谢粉红送的早亮点啊，谢谢。有人大师不行吗？可以可以可以。就要看注册章，对啊。而且我那个时候，其实很多学校都是已经有那个跟，应该说跟什么悠游卡或卡通结合，就是我们学校不知道什么，就是不办。我说好办，那就算了。就是因为不办，所以弄丢了蛮多张的，一直去补，你知道吗？又觉得它不重要。谢谢志玲哥送的小鸡蹦蹦。午安啊 ，Hello 翔 A， 谢谢 Demi 送的爆竹，谢谢威如送的浪漫玫瑰，还有闪光星星。我觉得这样结合比较好。为了换照片故意是吗？当然不是。这样的话，我第一个想丢的东西应该是我身份证。身份证真的超丑的，是我国中的时候。对，国中的时候，然后那时候刘海就是也是妹妹头。谢谢小爱送的带我去流浪，谢谢。因为他也是妹妹头这样子，然后我那时候不知道怎么夹我的刘海，所以刘海就长得很丑这样子，这样。那时候也没有什么烫的离子烫。也没有烫直，反正那时候长得真的是看了之后啊，女大十八变啊，嗯，这句话真的很有道理呢，嗯，那种感觉。谢谢粉红送的浪漫玫瑰，谢谢千苹果送的救救你哦。谢谢伟送的浪漫玫瑰。换身份证就沿用旧照了。我觉得男生是不是都不太在乎证件照啊？因为我去那边拍的时候，几乎都是女生在拍，就没有什么男生在拿。男生就是那种，因为我化妆嘛，然后隔壁有做一个中年的大概吧。谢谢 NEXUS 送的小鸡蹦蹦，然后他是就是感觉是那种就是在工作，然后。就是那种叔叔这样，应该可以这样说叔叔吧，因为年纪感觉有点大。然后他就帮他化妆，然后他好像是要拍那种形象照，就是公司可能要的那种形象照，业务啊或者什么的那种医师，然后这样子的那种照片，大概。好像都就是他特别这样，然后通常都是女生才会拍那个证件照，对对对，因为男生都是穿那种西装笔挺啊，然后拍我要拍形象照。我在那边坐很久，所以一直听大家要拍什么，觉得很酷。而且门卡没照片，因为自己弄丢，然后补办的时候就没有照片，所以我都不知道小时候长什么样子了。Hello， 彤彤，弟姐给你送的早安抱抱。欸，我国中的时候也是算蛮爱漂亮的，但是就是。可能方向有点偏差，懂，但是没有做好这样啊，懂得怎样，但是你前面的保养没有做好，皮肤就不好，或者是怎样，就是没有弄好，我觉得那时候比较没有那么好看。午安，笑笑也是个爱漂亮的女孩，是吗？对，大概是这样子，没错。点书那种，哎，大家都会吧？那插在那个小口袋里呀、啊，对不对？然后这样子。我真的觉得皮肤白很重要，除非你长得特别的好看、特别的美，不然我觉得皮肤白。就是皮肤黑的话，就给人家哦，就是因为以现在人的观点，感觉皮肤白就是优势占很大，所以我觉得皮肤白了，就是对我们这种人来说就是差很多。除非像法法一样长得绝美，就哦、嗯、，OK， 你的五官实在太精致了，那就算了。但皮肤白真的，就是对这种长相不是像法法这么的精致的人，他真的长得很好看，我觉得
可以扎三十分，三十分。因为我现在才变白，我之前是这种晒太阳啊干嘛，就没有什么在特别防晒，或者是就比较自然，你知道吗？就来晒我，出去玩喽，这样没有在管的。现在才变白。什么断句被看错？哦，断句被看错。哦，你说女孩的。我说加分系统，她皮肤很白的女生直接加三十分。让她猜猜。对吧？对吧？哦，不要啦 ！Hello， 太阳。Hello， 志伟哥。想看公演，想念潮州，因为刚好这个月没有公演，下个月应该就会恢复正常了吧？而且看那个新闻说什么？什么下半年有望可以出国，我就哇，那 OK 哦。然后什么运动可以，那个运动不戴口罩这个事情也有可能会开放了，我就哇，好开心啊！在练舞也可以不戴了吗？要死掉了！最近到什么时候排的？前几天啊。谢谢海豚成为我的粉丝团会员，谢谢谢谢。沦落到公园看直播，为什么？好像开放你会出门一样。不是，我不是出门的问题，就是练舞不戴口罩这件事情让我觉得很感动，因为快死掉了，快死掉了。而且我最近又在做体能，你知道吗？快死掉了。我们休息的时候是这样子，把口罩拉开一样，我想说这样有戴跟没戴是有什么差别？然后这样偷偷拉开一样，好臭，对不对？他也不能戴，不然就去什么咖啡厅坐坐，麦当劳啊，二十四小时应该没有限那个时间这样。辛苦了，真的，我做那个时候真的觉得我自己好辛苦哦，我真的，我不会跟你说不会，因为我真的觉得好辛苦。我一直觉得我自己办得到，但我发现其实我超烂。我是那种肌耐力不错，但体力不是很好的那种，我自己觉得。我已经觉得我还行了，但我没想到我这么差。果然一山还有一山高。买个氧气瓶，这样很白痴，不行吧？我就在那边坐，那边吸氧气，这样，太好笑了，那感觉是多烂这样。生日快乐，人好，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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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什么肌耐力好的有体力不好的吗？哦，有啊，因为肌耐力它其实是练这种重训，它是无氧的运动，所以它不会很喘，它是肌肉在用力。但如果是说是做像是跳舞这种的，有没有？或跑步这种一直要在高，就是心跳非常的快速的这种东西，就叫有氧运动。对，那个我比较没有那么擅长，我觉得。就是相比之下啦，这场两个还是有差别的，对不对？两个有差，有差有差，有差有差。Hello， 大福哥。生日冲击，其实不用请那个时候的我出来吧，本人不行吗？我认真。什么就叫相信我？是真的，我是真的讲真的。
而且你要想，有一些那种超壮的那种巨巨，也不一定可以这样跳唱跳啊，对不对？啊、哦，我也希望今年可以办生日会，去年没有办，可恶。Hello， 艾迪，你好。看着我就像做有氧一样，还好吗？还好吗？要休息一下，把屏幕关掉，不然怕你不舒服。这东西直接放置到今天，好像也可以哈。不然就给两个惊喜这样。伸手双马尾吗？什么？你说你吗？还是我？盯着屏幕呼吸，深呼吸，吐气。不是纸袋吗？为什么是塑胶袋？塑胶袋感觉很没有那么香哎，纸袋很香哎。你要缺氧，因为没有体力。No。这皮卡丘，皮卡丘，皮卡丘，啾啾啾啾。只要袋子都可以这样吗？用 TP 的购物袋吗？我没有用过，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怎么样洗。我只看过那种卡通这样子。Hello Hello， 黑长直的，哎呀，妮妮就黑长直啊，对不对？不用看我了，去看他。你的推眉也黑长直。其实圣诞夜塑胶袋感觉很臭哎，因为那种新衣服不都有那新衣服的味道吗？感觉臭臭的。先不要，谢谢柠檬送的爆竹。这次还要穿婚纱的话，请选择裙摆可以拖地的款，那种比较贵哈，这不太够，不太够。因为那种衣服就只能穿一次，就会觉得很可惜。而且你要去租的话，我觉得也没有很划算。对对对。今年还要换菜吗？应该不会吧？我不知道，今年没有想到啊。因为等要快要到，或者是确定要办的时候，才会开始着手，或者是开始思考我们要什么样的主题啊，要做什么事情。不然今年我做手绘就说一定要穿 JK， 那个时候穿 JK 是要多少？但我明年就是在对明年什么的，我就再也不会拿出那种东西，就觉得哦，看腻了，看腻了，看一整年这样。婚纱是租的吗？不是，买的，就是那个其实不算婚纱，那个是在路边，我找超久，因为我找不到很像的款式，然后又不会太贵的那一种。一直在逛街，在东区这样啊，哪里有衣服店？有没有白色长洋装啊？这样，我觉得啊，价格太高了。可是我觉得这个又不实穿，这样啊，算了，放回去好了，有点弄弄的。那其实也不太算礼服啦，对，这刚好是鱼尾的那种，算鱼尾嘛，就是，然后一点点。是那个人力成本超不符，我会一直做坏，你知道吗？就是还是我就拿去年的，然后自己在那边贴那个布，这样。爸爸，那个窗帘可以拆下来吗？把窗帘拆下来缝上去，这样。花椰菜头吗？怎么不喜欢我们的榴莲蛋糕呢？好吃呢。谢仁豪送的浪漫玫瑰，午安啊 ，L。啊，
今年还没想到，今年也不知道会几个人一起办一场。嗯，因为前年，差点说去年，前年是我跟肉肉两个人一起。想过生日会有捷运应援灯箱吗？蛮想要的，因为我觉得很酷，就可以在那边拍照，这样人生成就达成、那种感觉，就感觉好像是一个什么偶像成就表，就是你一定要怎样怎样，你一定要怎样怎样，你要怎样，你要勾到这样。灯会穿的私服是自己的吗？灯会就彩排吗？对啊，那个其实那个背心是我爸爸的。这背心说来也好笑，就是它是我大学打工的时候，第一年吗？算第一年吧。然后我就是有存钱嘛，然后我那时候买给爸爸的生日礼物，那件很贵，但是我有史以来买过最贵的东西，大概6000多块吧，大概。对，然后我爸就摸说，哎，怎样的羽绒才是好的？我依稀就记着哦，要怎样怎样怎样。然后就去上班之前，因为在百货公司上班嘛，上班之前那边到处摸这样。我要买一件背心，就哦，这件可以哦，然后就买了这样。下一节关我藏在温手里，被选答卷对啊。那个是爸爸的，没办法，那是 XL。但是最好笑的是，为什么在我身上呢？然后因为呢，就是因为我爸穿不下了呀。他去年不是去年还是前年，我就跟你们说我爸瘦了嘛。然后他那时候那一年他就有穿那件背心，今年呢，我想说这件背心去哪了？然后我想说啊，最近刚好比较冷，爸爸那件背心就有穿好了，这样我就觉得好吧。穿不下喽，我穿爸爸的，那件很暖哎，那件真的超暖，那个新台币贴的很值得，那真的很暖，拜托。对，我爸说他在努力了，努力了。防弹背心有点大啊，不是，虽然有点大哈，但是。比起感冒，我宁愿穿那件。虽然大看起来松松，但是我宁愿穿那件。T 恤什么的我都会穿特别大，但背心的话，这件真的是太大了。他女儿在抱饮料啊，没有，是他快要成功了吧？应该是没有。那时候我爸现在是八十三吗？还是80？忘记了。大概瘦到80左右，应该就穿得下了。我觉得重要的是肚子啊，我觉得他的肚子，唉，没办法。谢谢洛璃上的缘分相遇。考虑一下饭牌，留论感想，没关系。我已经比起生病或什么的，我已经不在乎那么多了。那天真的太冷了。排暖团，有感觉吗？哦，你说那个 Converse 的那一双嘛，那是我也是我前年买的，对。然后那双我很少拿出来穿，因为它比较重。然后再来的话，它我会那天穿也是因为它比较防滑。因为主要是我现在的布鞋呢，都因为我没有换嘛，就是练舞的时候都已经快要磨平了，所以最近也在看有没有哪里有特卖，就是因为练舞的鞋子嘛，就是损耗或者是脏的也会说旧的比较快，所以。我也在找哪里可以就是买新的，我也不用特别什么要什么限量款什么的，我还好，因为是练舞的鞋子，练舞鞋子就是你踩到我都觉得没关系，哦给你踩啊 ，OK 的那种。所以我最近很常就是可能去公司之前啊到前站就是看一下百货公司这样，没有特卖哦没有好吧，算了走吧。我看到那种特卖啊，差不多价钱，然后款式也行啊，可以就这双就好了，就这双就好了，很随便，超级随便，
因为它对我来说比较是消耗品啦，对，就随便穿啊，就我大概就是2000块以下的。的练舞的鞋子，然后2000块以上的鞋子都是好看，就是自己喜欢的这样，嗯，好看这样。所以有时候鞋子刚出的时候，我都不会买，因为我相信我会在特价品看到它。我那双 Nike 就是在之前买的时候是在那什么百货公司楼下，然后它是个花车，嗯，然后那时候它的那个 Nike 在特卖，我就看着啊。哇，还便宜啊！1900还是1600忘记。有人说我想要试穿那一双，那24吗？哎，我就哎呀买到了 ，yes， 这样很开心的。我都这样，买前面有铁圈，我就穿到别人怎么办？不行，我们成员不能少。喜欢高筒还是低筒？布鞋的话还是会喜欢低的吧，因为我觉得布鞋它是比较，你说上面靠近脚踝的地方一定是比较贴嘛，所以会显得小腿肌会比较突出，但是靴子的话它是直立上去，它不会完全贴，所以靴子的话高筒的可以，像我的马丁就是它那个高度是 OK 的这样。23一般鞋子特卖不好买，对啊，就是比较不好买。但因为我的款式也没有特别在挑，说什么哦，就是那个长得超好看或什么的，我只要看一个大概型 OK 白色的，然后不要不好看我都会买得到了。但是我最近很少看到特卖。还有出太阳吗？嗯，应该算有吧，至少天气没有昨天这么暗了。要工作了，好哦，工作加油，加油！性感的地方，你说脚踝吗？脚踝是吗？我不懂。你们看的地方的点跟女生所以为性感的地方好像都不太一样。有时候，中南部会先放晴，然后慢慢的是北部。感动。脚脖子很性感，真假的？好奇怪哦，这天很性感啊！而且我的脚踝超粗的，我自己觉得啦。但是就是跟别人比的话，我觉得他看起来很健，就是很勇，就是很强壮，很勇。突然就开始放弃，没有吧？对。我的话，我以为是锁骨啊，或者是脖子，就是我们就是绑头发，就是这一块就哦，很久没看到了，所以这边真的要洗，你知道吗？大家就是不要以为女生没有在意，这地方干净蛮重要的。小腿看起来太瘦了吗？跟我开什么玩笑？我的肌肉有一个格子呢，有个格子呢。很勇吗？蛮勇的啊，我的腿的骨头真的是很蛮粗的，就是感觉跟手的比例很不成正比。不要听场面话。不要紧张。现在体重恢复成功以前的体重，哎，我不知道哎，我还没有量，就是公司要我量的时候我才会量。通常我们都会，因为现在姐姐她们很忙嘛，所以都是在什么，可能像彩排啊，像 reset 彩排或者什么什么彩排，大家都会到的时候，她们才会拿出体重计说来，那种感觉的。然后她前一天会说什么，哦，明天要量体重，大家一定要记得来，来找我量哦，不量的话一律都是60公斤这样子，我量。哇，好可怕！而且在前一天才讲，这不能早点说吗？这样没有那个心理准备。哦，对啊，我在看脖子后面，对，我电台有讲过，因为我觉得这地方很容易被忘记，就是洗澡的时候很容易被遗忘。60真的是太夸张嘞！
那个写出来我都不信。但因为现在我觉得也没有像以前那么严格，就是像是第刚进来的第一二那一二单的时候吧，那么严格了。因为之前是几乎是每一周的假日都要量体重，所以你真的没有什么哦，我现在就是要放松，然后吃，然后等要什么什么的，什么要彩排的时候才能就是再量的话，我们再往前推个几天这样，没有，之前是每一周。所以你的 happy day 就是在星期日、星期一、二、三这四天，然后之后三天就开始忍住，心静这样。哦，那个巧克力看起来美味哦，不行吃，大概这种概念，你知道吗？那我们不要量，可以自动减30公斤，那好啊，不错。欸，你看到自己有58块笑，他怎么可能有58啊，笑死了。之前姐姐他们没有那么忙，然后都会盯我们的体重，然后会说欸，你超过什么你就要去跑步这样。但我没有跑过，所以还好。对对对，但是跑步我真的觉得比起，我就在外面跑，我比较喜欢去那个跑步机上跑，因为你还可以听音乐或者是看什么电视什么，时间过得快。反正我们现在都自己管理了，主要自己管理，又不能不行的话，姐姐还会劝导说，哎，真不要再吃咯，你要注意一点你的体态哦，不能再吃咯。哎，但是甜食真的是，虽然我不是很常吃，但有时候吃真的觉得心情很好。有时候跑过，我不知道哎，肉肉我跑过吧，我记得。一开始的时候，先欢迎在上的新春灯笼，谢谢。喊烧肉。草莓大福就吃了好几个，我吃了两个，这两个，因为有多，对。昨天买个缤纷乐来吃就很开心，我今天早上吃昨天买的面包，好开心哦，好久没有吃就是这种面包，因为我最近都在吃那个馒头，就是比较养生那种馒头，因为我去大卖场看到，哦天哪，那个馒头看起来太好吃了吧，就买了就是一大包这样，里面有十几个吧，应该是。就早上都吃那个，突然就有点腻了。一开始吃就好吃，好吃，好吃，第三天、第四天，嗯，好像要换一下味道，这样。谢千云赞赞，刚刚工作加油，拜拜。Hello 老爹，所以我就买了好吃的面包。你看这个超好吃的，它有点像那种，很像小小那个叫什么啊？忘记了，它是奶油的。那姐姐明天也可以吃，然后我今天吃的是这个，这个超大的，我今天吃了两个，还是三个啊？忘记了，应该是三个，这个大小应该是三个，超大哎、欸！那其实。不是那种很扎实，但它真的很好吃。它那不是奶油三包，因为我不喜欢吃有包内馅的东西，我喜欢没有包东西的。嗯，谢谢东西送的星辰，谢谢羊毛路不送的缘分相遇，谢分享直播。好吃好吃，很久没有吃这种香香的面包。那就是如果我要吃这种面包的类型，我就不喜欢里面有加东西的。对对对。
假扮奶油餐包小餐包，它是香柔奶油软包，嗯，它是那个软的，然后敷啊敷啊的感觉吧，呀，谢谢追踪。有加新台币喜欢吗？要看是阿姨怎么还没修好，要看是哪种的新台币呢？啊，如果是一块钱的话就算了，感觉牙齿会坏掉。塞一些蓝色啊、咖啡色、红色、紫色，我就 OK。Hello， 耶、五彩缤纷，很漂亮哎、欸！里面吃了一道彩虹，这样哇。我最近都是对于那个训练的酸痛，我真的觉得哎呦开始适应了，因为第一周在练的时候真的是很惨，但是我真的发现一件事情，我的肌肉的成长快速到我觉得太多了。因为我们的训练有一个，我刚跟你们说过，我们要做一个就是一个循环，然后一个是伏地挺身20下，然后半蹲，就是有点像深蹲的姿势，然后40下，你要这样子陪在一个高度，然后这样，所以你整个要这样，然后40下，然后抬膝跑80下这样，然后我发现我的手臂成长有成诶。我觉得他如果是男生要练身材的话，应该会很想要我这样的体质，你知道吗？谢许在发送的野猪冰冰，因为我那时候我要加吧，然后我就照镜子，然后就这样子，吼，哇。跪着做啦，这样子跪着做，但是我说我不知道它会长这么快，难过了，要一个。你知道我曾经想过，因为绿色、紫色跟蓝色嘛，因为大家可能都想要穿有袖子，所以那时候选衣服的时候很少人选绿色，然后姐姐说啊这样子颜色分配不均，我想说我到底要不要就是牺牲然后去选绿色呢，然后我一看我手臂，还好我没选，不然我就是那个最强壮的女人了，大家想说哦偶像柔柔弱弱，就没有那边有一个女强人了，想想就觉得难过。谢谢如松的麦克风。我们这就是这样啊，这样。老师教我们这样啊，因为他其实是要练我们的二头肌，因为我们的。成员都很瘦，几乎手臂的就是这样子，然后细细的，你知道每个都这样细细的，然后没什么肉，这样连肌肉都没有，就算我是少数有长肌肉的那一个，所以我就跟他们一起做的话，我就会一起这样。我应该是要练三头，但我三头其实也没有什么东西，你知道吗？很壮。我只要，其实我没有用力，我只要这样放在这边，它就会一个很蛮不错的线条。你这样子很细，但是那个线条很精实的啊、哦，那个线条哦赞哦，这样，嗯。而且我也是，连这边这个位置也有肌肉，所以你就会变成一条、两条这样，两条线完美。真的是完美的那个，就是你看有些画那种或肌肉那种曲线图，哦，大概就长这个样子，差不多。
然后我跟我姐说，姐你看，这样可以吗？她说，哎呦，好像有点太粗了，就是太壮了。她的意思是太壮了。然后我手怎么那么壮？那手怎么壮？我说我也不知道。那时候我就跟我姐说，姐姐你看我怎么办？我手好壮。我是芭比，金刚芭比 ，I'm a Barbie girl in the Barbie world。啊，最喜欢你在世的时候的《非你不可》。什么东东？要我查什么？一宿嫁不出去了。运动是骨头不是肉，我是嫁人家拐子吗？摔跤选手吗？哇，哎，我看过这个人，我看过这个人的照片，他是不是很有名呢？很酷哎，很可爱，我觉得。他好笑。他穿女仆，然后女仆装，然后吸尘，就那个用吸地板，用吸尘器，真的超好笑，超可爱的，很可爱，算反差萌吗？这算反差萌吗？什么什么什么出得了厅堂，打得过流氓，这什么什么梗？太坏了吧！你自己看，他真的超酷的，他真的超酷的，很酷啊，很酷很酷。我先算了吧。哎，这样子的话，我可能真的很容易嫁不出去。重金属歌手、演员、特级替身演员、声优多样等工作，哇，好酷哦！站在团体的哪个位置才不会那么的碍眼？吹一个泡泡，然后里面有个超壮的，吹一个泡泡这样，还跳不起来的，那肌肉太硬了这样。你就这样子 OK 了吗？我这不是显眼，就是碍眼了，就是不要挡到其他人，你知道吗？我相信，如果我真的站 C 的话，后面的那三个应该都看不到了。三个直接不见哎、欸！为什么还要做这种保护别人的角色？累死了！我应该要当就是受别人保护的那一个啊！搞什么？变种泡泡！今天是讨厌香菜日。今天看新闻说，好酷，长得更壮。我觉得摔跤是一回事，那个肌肉线条是另外一回事。不过我有时候看到一些就是，长得超可爱，然后练超壮的女生，会觉得哇，她好厉害哦！她明明长得超级可爱，但她的身体真的是。就是跟石头一样大，而且天哪，好反差，好酷！
就想认识他保镖的保镖。现在人好像浪漫玫瑰。我没有爱舔床，我才不要。不行不行，我还想要穿漂亮的衣服。哦，美娟的身材，你我说是女生，不是男生哦，大家就是你不要看错方向，我说是女生的那种，哎呦，线条曲线 OK， 漂亮的这样，不是男生的那个部分。我不是想要当健身房里面的巨巨，我没有，还是想要当健身房里面那个最漂亮的那朵花。哈喽墨雨，我是说酱香比啦，我又没有说我要成为巨石强森。他是一个很好的指标啊，他的身材，你讲他大家都知道，哦，大概是什么样子，不是那么巨。Hello， 静耀，谢谢柠檬送的浪漫玫瑰。健身少女没有看过那个，健身跟健身哪个比较累？两个都累。也代表我现在有市场吗？应该还没有到那么厉害。怎么哪有大朵的花？我还好吧，啊，不食人花吗？一定要选一个呢啊！练舞吧。因为它是全部都有氧，有氧就是比较累。有氧运动真的是比较喘。没有，因为我觉得现在的人都比较追求健康的线条，就是不像以前，就是哦，我就是喜欢肌瘦那种女生。没有，现在的人都是开始越来越，注重健康，然后健身的方面，还有一些曲线。偶像潘肉体，来一起，这样，笑死！谢谢小爱送的男神会员票，是先不用送男神了。谢谢小爱送的心跳女神还有梦幻下午茶会员票，谢谢。哎，我真的，可是我真的觉得牙齿很白，那皮肤还要晒黑呢。这我可能办不到。我之前看那个，不是，我之前去上那种健身，的那种团课，然后那个老师都超级累，我真的觉得，哦，他们好厉害哦，超级强的，就真的好像不会喘哎，而且我上的是那种，叫什么啊？那个叫拳击有氧，这样子啊。反正一二三四，嘟嘟嘟，一二三四，然后要很累，然后我觉得我天哪，好累！老师，我第一天上课，我还不知道手要挥哪一只呢。老师，你不要讲这么快，然后一定这样子。然后有人敌人在前面，来，给他手紧，我就好，哎，来，这样。然后后面就有一个感觉，就是跟其他人相比，吼，一个超级深色的人这样子，那种感觉，就是我。我第一次上课的时候长这样，我就觉得好丢脸，跟不上，而且大家动作都好快，可能他们每一周就是这一堂就会来上，你知道吗？我完全没有记熟这个舞步，不是舞步，应该说这个脚步还有手要到哪里，还有这个什么什么这个，然后什么什么要这样，然后把人家架，然后还什么还要这样子，然后去敲别人，我们不懂，完全不懂。当我还在记的时候，怎么已经换成别的动作了？
打破打破过，他们不会打破。我是有这么无聊吗？在你心里到底长什么样啊？人家练站位，真的。这也是最可怕的是什么，你知道吗？他们练完那一整套的那个拳击有氧之后呢，老师说那拿瑜伽练，我说哇，终于要收操了。然后我们现在做肌耐力，我说 Oh my god， 老师你这个时候来肌耐力是对的吗？老师这堂课也太超了吧！还好我是在后面，不然就说妹妹来动起来，快点快点！哎，你又这样跟我讲话，我直接哭出来，我应该直接哭出来。哦，老师让你物超所值，真的是太超值了。哇，这比买一送一还划算。超市名是什么？可怕。那你们花钱就要值回票价，我的计算。因为这是买这三个会员啊，这每个月缴月费，你想上几堂课都可以。但通常呢，上一堂课之后你就不想接下一堂了，受不了的。不行不行，真的不行。跟你讲，那时候我上半堂我就想要跑出教室了，我应该在门口旁边，你知道吗？我才能离开，真累死了，笑死！我觉得大家可以去上，但是不要上这么强度这么高的，就是每一周固定30分钟的运动是对身体不错的。你要逃兵，这是叫做浪漫玫瑰。然后最近练习，我不是跟你们说我们在做肌，就是那肌力啊或者什么的一些体力的训练这样。然后我就会站在门口附近，想说如果不行的话，我至少可以出去外面坐坐。让年纪大，让姐姐站这吧，你们去旁边一点，你们去里面站，让姐姐站这。你表情很用力，你身体没有动还是没有在动啊？在那边给笑，不行啦。OK。我还在你的梦里吗？还是？怎么有访客？谢谢九嫂的告白气球，谢谢。早上自己流汗那样，噗噗噗噗，太过分了啦！就跟滴眼药水夹哭有什么差别？笑死！我的手一直是你的枕头。用水量不同，水龙头这样。但是我发现我真的越来越会流汗。我记得我那时候刚进来的时候明明就没有这么容易流汗。谢谢大家送的非你不可，我真的这样觉得，这是在1、2、3单的时候吧，就觉得好像没有这么容易流汗。但最近这一两年觉得哇，我是不是代谢越来越好，就是越来越会流汗，就是流汗流到那种刘海是可以这样，太热了吧？那种冷气有开吗？是假的吗？的那种感觉，只是狂流。之前都还好，现在是完全不行。流汗是什么影响？人会越来越会流汗吗？
没有正相关跟年纪的部分？天啊，他说我体质不好耶！天哪，太难过了。最不会流汗，没有，就只有那种上完课还可以长得蛮整齐的人吧。马友长得蛮整齐的，那一起也蛮整齐，其他人就我没有印象那种特别整齐的人。没有动不动就流汗哎、欸，但人家说流汗不等于排毒哎、欸。运动。哎、欸、哎、欸，人家说我不整齐吗？没有那种，因为我流汗什么的，我就不会想管发型什么，我就直接往上，然后想。好嘞，那这手就不会管那么多，因为是练舞嘛，没办法。人家说什么，汗水的多少其实不一定是运动的强度，或是燃烧多少卡路里的正相关，是当你体温升高时，你外分泌汗腺，外分泌汗腺那什么东西，外吗？反正分就是你的汗水，因为就是有助于降温，所以是生理机制。对对对对，如果你体温越高的话，就会比较容易流汗，好像是这样。那如果你体重也比较重的话，会产生比较多热能嘛，所以你也会比较容易流汗。但有他有说身体机能较好的人，运动时也比较容易出汗，所以他的意思到底怎样？所以身体机能好，所以体温比较高，所以就会流汗吗？因为体温升高嘛，所以他想要出汗，然后让凉一点，所以是一个降温的机制吧。对，调节体温。所以其实没有相关啦。参考用，对啊，参考用。拜拜，就上班加油。Hello， 秋日红。可能我就是练舞的时候体温会比较高，对对对对对，可能吧，或者练一些耐力的时候体温都会比较高。像我平常是冷底，你知道吗？我的手脚都超冰的，大概就是十只冰块这样，冰柱的。这冰柱，就这前面的指节都会是冰的，然后中间就还好这样。末梢血液循环不好。准备出门，好哟，拜拜。那是一个蛮新奇的体验。什么流汗也砍不及？我听说是什么老姜放在热水里面，然后泡脚，听说不错。对，但是我没有什么泡脚桶，觉得有点麻烦。但是我姐跟我妈都是这样的体质，对，我觉得遗传有像比较大的关系，而且女生比较容易有这样的问题，就没有买水桶啊，我觉得我现在放不下了，我就不想要再买东西了。然后台北寸土寸金，这个位置就这样一点点，真的放不下任何东西了。而且我是一个看到一些东西乱乱，或者是它独立在某个空间，然后像一个桶子在那，我就觉得越看越不舒服，我就会很生气，想把它塞到某个地方这样。
后洗澡的时候也是有多冲，就是冲自己的脚什么的，对，很多让脚热热一点比较好。没事，已放弃。很多 idea， 有没有想过这样的事情？重点我还是得要有小椅子。真的突然觉得你们提出来的东西我都没有说，换我家徒四壁吗？笑死！传递温暖给我，可以可以。Hello， 橙色，橙色，对，对，我没有小椅子啊，我就坐地板，我家有坐垫。哦，但是我按摩券我有买，我那时候看到虾皮有那个优惠券，我就买了两张，是全身的按摩，开心，真的很需要被推一推。这家到底有什么？有美女，有我跟我姐。哦，第七名，耶，两次第七名。Hello， 大大好运。Hello， 沉浮。连庄，真的。我有买暖气机，最近都有在用，我觉得很感动。因为之前不是说什么寒流吗什么的，我就特别买了暖气机，就发现哇，天气怎么那么热，我就觉得很难过，然后觉得哦浪费钱。不过现在一直拿出来用，物超所值了，开心了，你知道吗？感觉就是很开心，感动。那我觉得我的钱都掉水里。真的很 happy， 对啊，而且我都是在洗澡的，就是去洗澡，然后我就把暖气打开，然后把房间门关起来，然后你洗完澡回房间的时候，觉得一样温暖。谢谢沙漏上的闪光星星。我觉得现在天气没有暖气真的是不行。不是就是那种电暖器啊，就是插电，然后就是它有热的、温的跟冷的，这 就是对三个可以选。小小台会这样转。但我觉得暖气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个风是用吹的嘛，所以很容易就是会干掉，就是皮肤会比较干。对对对，它会，我觉得它比那种什么陶瓷，就是那个电，就是红红的那种。那种电热，就是那种热热的管子吗？对对对，那个我觉得比那个空气干的还快。橘色灯没有，没有橘色灯嘞。Hello， 猫狗。Hello， 小公主。Hello。Hello， 小公主。Hello。Hello， 小公主。Hello。小公主。Hello。最近又要买乳液了，脸的乳液。我觉得这种一直在换季，就忽冷忽热的天气，皮肤真的很容易，状况不好。又加上戴口罩练习，所以有时候会干着破皮，然后有时候戴口罩练习久了，就会有时候会长痘痘什么之类的，就哦，好难控制。哦，口罩下还是一样啦，因为就是湿气啊什么在里面循环。今年加薪能多少呢？我们的薪水不是这样算的，但是希望活动接越多，就是当然就是会比较生活比较好，对。谢谢。喂，
和送的枫叶跟浪漫玫瑰。多买点声线，对。指定我的周边，我就可以有多一点。加电风扇，加风扇的口罩也太酷了吧？不重吗？那种口罩不重吗？那那口罩到底拿来干嘛？它有认真在防疫吗？那个外面的空气吸进来，再从你这边再吹出去，这样感觉没有什么在做事。感觉练舞是可以带啦，如果是真的是只是为了不闷的话，我是应该是里面最凉爽的那个人，就是口罩里面最凉爽的人。对，满身健身就加薪了，对不对？对我们来说就是加薪了。谢新伟送的幸运事业超，谢谢阿张送的甜蜜爱心，谢谢 Snap 送的追踪，对，谢谢。我刚刚想到要讲一件事情，但我又忘记了。应该加不了新的，为什么？我靠你们嘞！哎呀，不要讲，压力不要那么大。我不知道要怎么跟你们算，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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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应该是不重要吧。嗯。哎，没有，我只想跟你们分享，我下礼拜要去打第三剂而已。对对对对。就跟你分享这件事情而已。突然想到了。耶。我预约了。嗯，对。我是 BBM， 永远都 BBB 吗？还是我想想，还是加个 M 好，打打看别的这样。开心并不算掌声鼓励，靠大家多多支持，你懂吗？对啊，听说很大，但是因为人家都说 BNT 什么反应很大什么什么的，一二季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自己还好，对，然后是怎样，就是人家说 AZ 就是反应够大的话代表你年轻人，说我 BNT 这样也算吗？那我说好吧。OK 哦，好。可是你知道我约了那个时间，但是其实下周我们的练习时间还没有排定。我想说，哇，我会不会缺席呀？你知道吗？姐姐，我真的不行，我真的没办法出门，我真的觉得很不舒服，这样子。对不起，我真的没办法到练习。直接躺着。对，一定会就是休息啊，只是我因为我们的时间还没有排定嘛，我只是抓个大概说赌看是会不会有练习而已，所以就先排了，就先约了这样。我不知道这个东西也是这样算的嘛，就是因为我只听说 AZ 是这样子说，哦，你可能。那个副作用越大的话代表你是比较年轻的，但其他的厂牌也是这样吗？他有一个什么的说法吗？因为我没有看到人这样说。过30的时候还有一点点副作用。我之前第二季的时候是
觉得，哎呦，应该说一直都在低烧，就是不会到很发烧这样子，但是就是昏昏的，然后身体微酸痛，就这样而已，还好。哦，是哦，嗯，原来是这样子。还好我选的是，不是这样子的吧？不是这样算吧？我不用打七级吧？阴惨八七八下，也没有，我神志是很清楚的，只是觉得好有点懒懒散散的。你睡了两天，嗯，这么厉害。我就算打疫苗什么的，就算我已经在低烧，我还是要起来吃早餐。好的好的，早餐在这里。早餐很重要。说我要去打，我妈就会骂我说：“你怎么都不回来？讨厌，打给妈妈才能照顾你。”我想说，如果我可以回家，我就回啦。很忙呢，妈妈，还是你要来台北照顾我？但我爸妈还有我姐打完疫苗都没有到很不舒服，对对对对对，我爸都觉得他打假的这样，是完全没有感觉。然后我妈打的时候也是，就是活蹦乱跳这样。然后我姐一二剂都还好，没有很严重。妈妈有这边住过吗？没有，她要回去陪狗。对，给他的阿姑，给他的儿子，他不会想理我们。体质吧，应该是体质。哦，三个打完都没有感觉哦，我真的不知道三个打完会有什么样的。可以试试。那我一直有点，之前是想说啊，可以发烧，然后就不想吃东西，就可以瘦一波这样。发现完全没有差，吃饱哎、欸。我那种心态是啊，我都打了疫苗了，都不舒服这样子啊，点个外送好，要吃什么呢？多吃一点，然后说这样才营养。嗯，点饱。阿吴在这边很，就是他太吵了，他不许再走，会被邻居抗议。因为这里隔音不是说特别的好，因为阿吴很喜欢叫，嗯，所以一定会影响到邻居。他不太能在公寓生活，就是那种小公寓生活。我之前就吃超多啊，我之前就吃很多什么韩式，然后也吃，然后就吃一些平常不会吃的东西犒赏自己。不是啊，狗也可以吗？不行吧，会哑掉。你是哑掉的意思吗？啊，你好邪恶哦，那这个超邪恶耶，天哪 ，Oh my god， 邪恶到爆。不是的，会酸呐、啊。那我捶一下会酸呐、啊，因为我的那个筋膜枪还放在这，早上一直这样子嘟嘟嘟嘟，很酸，你知道吗？虽然已经没有之前那么酸了，但还是需要一下。哦，我很开心，就是收操的时候我们会拉筋，我的筋还是很软的，我很感动，对。其实我在家里拉筋都是比较基础的，我就是没有怎么硬要劈下去，或是腿张开然后往前趴这样。然后我发现我还趴得下去，我一整个很感动。但是我右脚直的那个直劈这样子，然后会比
较卡，是因为我之前拉伤过，所以我都会用左脚的，就是膝盖旁边去撑，然后我才发现哦，原来这边的淤青是这样造成的，你知道吗？这淤青。什么一点的？你说这个吗？已经没什么感觉了，你知道吗？就是对腿来，腿对我来说，就是用这个没什么感觉，但肩膀什么用这个，我会直接哭出来一样。对，我终于知道淤青的原因，我在想说这里怎么会有个大块淤青，我真的想不通哎。这样发现哦，这个呀，想超久的。开心周日有去看，希望下次公演早日来临。你看你们都说啊，每个月都看 reset 累了这样，缺一个月你们就很想我们了吧？这么好强，不能把它拉开吗？什么意思？你是说劈腿什么的吗？我拉开啊，我有拉开啊。只是因为这边的骨头之前就是有之前就是先用这个骨头压着嘛，就发现这样压不对，对，所以是要用膝盖这边去劈下去。我只是发现它原来是这样子造成。像我做什么棒式什么的，我也会很容易手肘这边压一压就淤青，我的血管比较细。很容易爆血管，听起来很容易生气，爆什么？现在整团都没有人想要让我帮他们按脚，告诉你。我那时候在灯会的后台吧，然后是 Mina 吗？好像说什么哦，因为他也我们一起练嘛，所以就酸嘛。我说还是我帮你按按，然后他说哦，雨晴按真的很帅，不用了这样。我说好吧，被嫌弃。我有都用这边啦、啊，这边这样子用力，这样敲下去，这样敲下去，知道吗？这边，然后就顶这边，他们这边，然后我就这样子，我还没用力，大概就是这样。为什么是吴师傅？你常去那边吗？我跟他开一个什么刘师傅。留情，手下留情的那种留情。五春秋是什么？子午春秋，会被按到淤青吗？我还好吧。我觉得我现在比较不会按到淤青了吧，因为现在买筋膜枪之后，就是比较不会自己按，所以就不会出意外，你知道吗？子明店长应该不行。但我很累。按摩，这是按摩店，你说店人的那个吗？我是雨过天晴，手下不留情，好长，好长，好长，命太长了。电疗，我没试过哎。谢谢海豚送的告白气球，但是我去那种复健的时候，在拉伤去复健的时候，他有是那个电疗贴这样，我完全没有感觉我在干嘛。不懂。之前拉伤的时候，肌肉会跳动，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那时候贴的时候，我不知道哎，我真的觉得还好。
处处留情的，听起来我很水仙呀，哈哈，不行啊，这样不行，这样不行，明明是个女生。啊，我就是一直说我想去整骨，我想要听骨头唱歌，我一直忘记问是哪一家。有没有去整骨过嘛？我很想去，就是去给师傅推推看，哗啦哗啦这样子，会长高哦。哈，真假的？那我觉得我很难再长高，我想要去推那个脊椎啊什么之类的。一般整骨，我没有要去推哪，我想去整骨。因为有时候会觉得腰痛，因为我的脊椎其实有，尾端的地方有点小歪，小歪吗？应该是吧，有点小歪。嗯，然后之前，很久以前在大学还是什么的时候，我很容易就是可能，他说因为我的尾椎那边的软骨有点被我磨到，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多软骨去支撑了，所以有时候会压到我的筋，然后压到筋之后，我的腿就会很不舒服，就是会有那种快抽筋的那种感觉嘛，就是不是很就是很舒服的，所以之前有去做过那个就是那种骨科去做过疗程，但我觉得还好，但是听说整骨有用，所以我想说试试看。带小盒子给我，好啊，大家可以推荐一下，就是我再问问看，然后看一下评价，或者是看一下离我家近不近。我怕我整个骨会不会就没办法出门了呢？不是，我听起来很痛哎，就是咔咔咔，然后那种感觉会断掉。跳舞没多久又会歪掉，真假的？可是我这个东西不是跳舞造成的吧，应该是我之前小时候坐姿很不正确之类的。我也想去整骨盆，听说整骨盆就是骨盆会变小哦，听说啦，这是一个想法，希望。跳完要配合肌力，也肌肉训练哦，真假的肌肉训练。如果是这种脊椎什么的，这个肌肉训练是什么？练下背吗？下背吗？这样子，嘿，嘿，这样。然后去在那边瞧，但都不是我瞧，所以是你是你旁边你带别人去瞧吗？臀桥吗？不是吧？谢谢鲁夫送的爆竹。反正就想说可以去试试看，说不定会好很多。哦，感觉很酷哎，可是。应该是有，就是有生过孩子会比较有感吧，对啊。我只想试试看啦，因为网络上之前很容易就是会有些影片介绍说，哦，其实你的屁股不大，你只是假胯宽，哇，是不是我也可能是呀？去试试看好了，这样一种妄想。我都觉得不错的话，就推荐我姐好了，因为我姐每次都说，哦，我觉得我屁股越做越大这样。大家去试试看。哦，这首歌听起来太好睡了吧？比较衣柜歌手，那是肾比较大，是这样吗？配臀桥治疗是有效，真假的？所以腰痛要做臀桥。谢谢钟医生的告白气球。哦，因为我平常有做，所以对就还好。
我平常有做，平常做就是大家做运动，做一些就是腹部训练的时候，就是我做完就是搭配啦，就是30下30下30下，这样这样子训，但是不会很无聊或很累这样。因为我不是喜欢屁股大，所以他是他不喜欢啊，老贝喜欢，他不在乎啊，他自己喜欢。好哟，拜拜。谢谢袁先生的枫叶，谢谢。自己喜欢比较重要，先不要管别人，别管别人，先喜欢自己，再喜欢别人。我想偷吃一个面包，可是我想吃橘子，我不会橘子。更好了。想吃橘子。但我觉得自从练开始在健身什么的，我真的觉得有在健身的女生啊，她穿就是像紧身的那种针织的那种洋装或者是那种长裙什么的，就会很好看欸，就不会扁扁的，你知道吗？我在路上也会就是会看，听起来我像变态一样，就是会看别人身材，但是会忍不住的想要去看一下他有没有在练，有没有在健身这样子。我的肩膀不是那种好看的肩膀，我的肩膀是属于比较圆的，不是那种比较方的那种嘛，就是像衣架的那种。我肩膀没那么好看，其实可以用练的啦，把肌肉撑上去。所以我之前有练一点点肩膀。对，直角肩。好几次。如果不吃橘子，我就想吃面包了。最近很容易想吃东西，应该是我家现在东西太多了。我的想法就是不买就不会吃，我之前就这样子，所以只要在家，然后就是嘴馋或什么的话，嘿，也没办法，因为我根本就没东西可以吃。嘴馋会吃什么？家里有什么吃什么啊？喜欢芝麻果还是一般橘子？都蛮喜欢的。我只要是柑橘类，我都爱，没有再分的。呀，地下来了！嗯嗯嗯但是因为过年，然后我们家很多零食啊什么的，我妈就会说带一点回去，带一点回去吃，我觉得好危险哦。
还好我姐把它吃完了。哦，这个没办法用剥下来吃的、啊，会烂掉。因为它皮很薄啊。我刚刚把它分一半，它就在滴水了。最后的感恩节帮我承受了，我得到的只有视觉上的响应。上次回家，然后我姐就说我不敢再带零食了，妈妈先不要，我下礼拜还会回来，但是先不要拿出来这样，我会受不了，一直想吃这样。我就哦、嗯，我姐真的会，她这消失很快的零食。然后那你的蛋卷我记得还有啊，打开就嗯怎么完全空了，直接难过。我记得咖啡蛋卷明明就含有，我打开，嗯，怎么一包都不剩？然后里面原本还有那个什么什么黑糖什么的蛋卷，另外一个就是牌子的，不知道是什么的。然后我觉得很好吃，结果我打开也没有了。真的超快的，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吃的，因为晚上都不在家。啊，塞不进去。他每次就是可能读书或者是什么的，就是在忙的时候都会想要吃东西，他就控制不住自己。我觉得我这个读书会想要吃东西，或者做事想要吃东西，就是认真的时候，这个的习惯是因为我姐。因为在国中的时候，我们就是从期中、期末考，我们都会先去便利商店买零食，边吃边读书。他们打电台稿的时候也会。特别想吃东西，就是在思考。果酱吗？我之前有做过那个苹果肉桂，但是我那是泡茶用的，我不是想要就是沾什么吐司之类的。苹果肉桂真的蛮赞的，在那个时候我有拿来配松饼的，也蛮好吃的，只是泡茶我觉得更好喝。投稿人前面都超认真，后面就在搞笑，明明就有在搞笑、哦。
事故了，掉到桌上了。应该能吃吧？我家这么干净，干净吧？桌子应该还是能吃的吧？可以吧？刚真的 hold 不住哎、欸，刚刚是真的从我手上这样子咚咚咚咚咚，然后掉下来 ，hold 不住，傻眼。还是不要加好了。哦，我最近手机屏幕的那个玻璃贴前阵子就坏就破掉嘛，然后我就。因为我发现它会那个玻璃，它会有碎，就是一些细碎的玻璃碎片，然后它会刺到我的手，我就把它全部拔下来，发现它是一个很裸的状态。结果我真的是很容易把手机掉到地板上的人，我觉得我需要把它贴起来，好没安全感。我昨天又掉到地板上一次了，拿着就掉了，就。到底怎么了？对啊，我就知道一天拿去换，可能是今天吗？对啊，自己买回来贴会比较便宜，但是你去实体的店买，价格其实也没有差多少。因为网络上的话，一片真的很便宜，但是 你也不能就是只买那一片，你知道吗？你就会要买很多很多。你要这样会买很多啊。只要免运的时候，好吧，拿了5块钱这样。买那玻璃，你们喜欢是满版，然后是厚的还是什么的？他说要不要买那什么防窥，感觉很酷哎。我从来没用过那种，都什么抗蓝光啊什么的，我都是买这种类型。我的背板是，我是后面的是犀牛盾，然后框是犀牛盾，但我前面那是很久以前贴的，所以就没有，不是那个牌子的。那我真的太容易弄掉了，不能用指纹解锁，反正我也没办法指纹解锁，所以没差。也没办法指纹解锁的人。哦，我又要缴电话费了，又要缴电话费了。我不知道哎，我觉得我还是得买，因为我真的太容易掉了。嗯，这个超容易把手机弄掉的人，到底是有什么问题？我的双手，但我觉得。这个就是机型真的是很难打字，会贴膜的朋友，我会贴啦，只是就觉得有点麻烦。啊，心痛。心痛比快乐更真实，爱为何这样的讽刺？
贴完好，哎、欸，可是我是这种强迫症的人，所以会越贴越生气，就觉得、啊、这里怎么了，这里怎样，这里怎样，我就一直重新弄，疯狂重新弄。谢谢张安生的薰衣草 ，Hello， 下课时间，对，五十分了，嗨嗨。等一下来看一下，等一下来看一下。你要去给人家贴，都是那种，你就是店里，然后就啊，你要什么什么什么贴，就是玻璃贴吗什么的，就买那个贴，然后就可能800块就请他贴。这800块真的很贵，那一片玻璃是要花我那么多钱。我之前买手机壳的时候，都会顺便买那个玻璃贴，但是因为那时候刚买这只手机的时候就先贴了，嗯，我没有自己买好再，就是买好膜再请人家帮忙，我没有这样过，通常都去店里当盘子。谢谢冠伟送的文手礼，阿佩有贴吗？没有，他不太带出门，对，我不太带出门的，所以就没关系。我只有去电台的时候我才会带出门，不然我去是对。放在家里其实真的不会摔，我们就放在桌上而已。对，就这样子架在那边都不会掉。不曾掉过。而且我连荧幕的那个膜都没有去弄。对，我们在聊保护荧幕保护贴。被笔刮伤，不会笔是很尖吗？钢笔是不是？还好啦，也最好有地毯在弹呢、啊。地毯很照，拜托照地毯，很照的、欸。耶、yeah ，这房间也贴地毯，是用贴的那种，就是他们说是什么那什么磁什么的，忘记了，会粘的自粘地毯。然后吃起来也不会有胶，很方便。会不会指甲刮伤？我吃起来不会很尖啊，指甲很圆耶，拜托，圆圆的。我不用巧拼，对。我大学的时候喜欢巧拼，但是现在不喜欢了，因为巧拼它很容易潮湿，然后热胀冷缩什么的，那个好难控制哦。嗯，然后在网络上找到了一个，就是地就是地毯嘛，就是它是贴的这样子，然后一片30块、20几块就有了，很方便。然后买的是浅米色，它是可以拿一块脏，就把那块拿起来，然后刷刷刷，把那块刷干净之后可以再贴回去，超方便。被谁要刮伤？我是用头发刮伤小兰这样子，超坏，坏透了。说话吗？我讲话很尖锐吗？很酸吗？背面有胶，但它那个胶是好像不是说是非常非常非常黏，它是那种。也就是像那种我不知道怎么讲，可以重复粘的那种东西的那种胶。上课了，好，上课拜拜，加油加油，上课加油 ，Go Go， 天冷不要睡着咯。我觉得那个真的算蛮方便的，对对对。但我才刚用一两个礼拜，差不多吧，对，还在实测，嗯，说不定。会有什么问题啊？怎么容易翘起来啊之类的？Hello， 阿哲，钱钱变得奇怪的东西，哪有？这很实用哎、欸，超实用，哪有变奇怪的东西？你再跟我说一次，啊，明明就很实用，好不好？我买东西都是很实用、很 OK 的。很请麻友才买一些没有在用的东西，什么躺着可以看电视的什么眼镜，或者是什么什么什么吹，就是吹风机架在桌子上，多懒。什么石头除外。
反爆料。因为我不喜欢踩到冰冰的地板，所以我比较喜欢什么木质地板什么的，我觉得踩起来比较舒服，也比较习惯嘛。但如果是这种瓷砖什么的，我就觉得哦，好像在厕所，就是地板冰冰，就算它大理石什么的，踩起来我好像在厕所。啊，我要讲排行榜了，对，因为我等下去看医生，我要去看加医。我第一次看加医，好酷、哦，家庭什么医什么的，对对对，我先卸榜。日榜，对，就日榜，我在想到哪一个榜。第十名是钟莹，谢谢。第九名是冠威，谢谢。第八名是龚大，谢谢。第七名是阿当，谢谢。第六名是洛莉，谢谢。第五名是幻影战士，谢谢。第四名是鹿，谢谢。第三名是青苹果，谢谢。第二名是香 A， 谢谢。第一名是雪代巴，谢谢。谢谢大家今天来看我的直播。看什么？我明天再告诉你们。对对对，他会在帮我，对，因为我也不太确定，所以我想说去问问看他。对对对，好，就这样咯，明天见，明天中午点麦，拜拜拜拜，再见。哦，谢谢关怀送的文手礼，拜拜。